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可丽乎。上次聊坐高设定的时候，很多大大问我用的是哪一款扭力扳手。那今天来聊聊我蛮喜欢的几款扭力扳手吧。如果有朋友不知道扭力扳手是什么，那这边很简单的说明一下。我们在自行车零件上常常会看到这样的标志，像是5牛顿米、6牛顿米等等的，这些就是告诉我们这些螺丝建议锁多紧。牛顿米就是一个扭力的单位，计算方式是以那个旋转点为主施加的力量 F 与力臂 R 的乘积。那一个牛顿米是有多紧呢？就是1牛顿的力量乘以1公尺的距离，这样的紧度就是1个牛顿米。牛顿米的念法就是按照字面上念作 Newton meter， 很容易明了吧？那为什么零件上会建议锁多少牛顿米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就是锁太松的话，零件会松脱；锁太紧的话，就会把零件给锁坏。那是因为零件都是碳纤维的，所以很容易锁坏吗？如果是金属座管，是不是就不会锁坏了呢？答案是 No， 金属零件也是会锁坏的。因为锁太紧的话，虽然座管没有坏，但是螺丝会坏。螺丝在锁紧的时候其实是靠微微的变形，产生一种拉力，配合摩擦力，把零件来锁紧。在建议的扭力范围内螺丝是有弹力可以恢复原状的，叫做 elastic。超过这个范围螺丝的结构就被损坏了，就没有能力回弹了。您是非常不想要把螺丝给锁坏的，螺丝断掉是很令人头痛的一种状况。而扭力扳手就是帮你防止这种头痛的状况。我之前在车店或是公司的时候用过很多很大只的扭力扳手，那些都是职业等级的，我们就不讲这些了。我们今天来看看几款我自己很喜欢，比较属于自行车爱好者的扭力扳手。首先这个是 Topic 牌的 Torque Stick， 这个是非常的高级是今天要聊的这几支中最豪华的，可以说是业余等级中非常专业的。它的操作跟使用方式其实也是跟专业等级的很像。这边是可以用来设定扭力的，范围是从2到10牛顿米。头这个地方还有磁铁，做得非常的贴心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卡里的结构，使用起来非常的快速。那来展示一下如何使用。我们来调整这个碳纤维座管。你看这边写的扭力建议是5个 Newton meter。我们先把这个座管调到想要的位置，然后把对应的头给装上去。扭力部分就调整到刚刚看到座管数上面写的5个 Newton meter， 然后像一般的卡里扳手一样的使用。我这边故意锁慢一点，等下扭力到啦，它的头就会歪一下，发出咔一声。这样子就是很准确的锁到5个 Newton meter 的紧度，很疗愈吧？那这个就是这一类很高级、很精美的扭力扳手的用法。那我现在再来展示另外一种种类的，这个比较便宜，但是这种其实我个人是蛮喜欢的。这一款叫做 Topic Torque Box， 是有一个盒子装的，所以叫做 Torque Box， 非常的精美是一排子弹的造型，简直是艺术品。3颗子弹分别是4牛顿米、5牛顿米与6牛顿米，然后有附大部分自行车零件会用到的头，它做得很可爱是有磁力的，配合这种随车工具使用很简单，组装起来就是这个样子。它发挥作用的方式也是很精巧有趣，我现在来表演一下。现在我们来把这个碳纤维把手安装上去。您如果有把自行车装箱带上飞机这个组装动作你应该是会需要做到。我们先把这4个螺丝照对角线的顺序渐渐锁紧。这个是锁这一类螺丝的技巧，不是单独一颗直接给它锁到底，而是要有耐性的轮流着渐渐锁紧，这样才不会应力集中。
有的时候零件损坏或者是发出异音，就是因为应力集中而造成的哦。那锁到最后啊，这个扭力扳手就要开始发挥作用了。你看它会发出咳咳咳的声音，提醒我们扭力已经到啦。那这样啊，就是完美的锁到5牛顿米啦。给您更接近的观察一下，你看扭力到了之后啊，你继续转的话哦，只有后面的部分在转动哦，前面的部分是没有转动的哦。这个就是这种结构在保护您的零件，很有意思吧？那这套装备哦，它最好的地方就是它体积是最小的，很好携带。你长途旅行需要组装自行车时哦，很容易就可以带着这个扭力扳手。最后这个叫做 Combo Torque， 这个是一个价格很亲切的产品哦，很可能是市面上最便宜的扭力扳手。但是我觉得这个设计的也很漂亮。你看它运作的原理啊，就是用这个工具本身扭曲变形的程度哦，去判断大约是多少扭力，是不是真的很有一种设计上的美感啊？实际上啊，也是很方便用的。我们用龙头两侧的螺丝来做实验，这边就是您调整垫圈高度时会锁到的螺丝。我们一样啊，是依照刚刚锁螺丝的原则，就是要两侧的螺丝渐渐的逐步锁紧，让这个夹的结构在压力上平均分配。虽然这个动作是有点龟毛，但是真的是很多师傅是遵循这个原则的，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在神经质哦。好啦，那锁到最后，您就是要看到这个指针指到5，这样啊就是完美的锁到5牛顿米啦。那这个有没有准呢？其实是还蛮值得信任的哦，至少是不会太松。我们用一开始那个 Torque Stick 来检查一下哦。你看，至少都是有锁到5牛顿米，没有问题的。好啦，那这些就是我还蛮喜欢的几款扭力扳手。各位大大最喜欢哪一种类型的呢？还是说您本身靠手感就知道扭力了？其实我个人还蛮偏爱 Torque Box 的，觉得很方便携带，尤其是把车装箱时很方便用。好啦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，麻烦您按赞来支持一下这个频道。还没订阅的大大也这次来按个订阅吧，拜拜。